大家好，我是佳倩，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位性格直爽的重庆女子陪台湾男友回老家的故事。她认为台湾很穷，甚至说出台湾人都没钱吃海鲜吧这样没礼貌的话。结果她到了台湾后，看到满载的渔船，当场震惊不已。他是一位性格麻辣、直率敢言的设计师。这次台南之行不仅颠覆了他的认知，也让他对生活有了更深的理解。小陶是重庆市人民广场附近一家设计公司的资深设计师，性格如同他成长的城市一般火辣直率。2年前，他在一次台北的设计展上邂逅了来自台南的水产养殖工程师阿义，两人性格南北互补，小陶热情如火，阿义温和细致，一个擅长表达，一个精于生活。你们台湾是不是穷到吃不起海鲜啊？这是小陶在得知阿义工作性质后的第一句话。在他的印象中，台湾不过是个小岛，能有什么像样的产业？阿义听了只是微微一笑，没有反驳，只说了句到了你就知道了。交往近2年后，端午节假期临近，阿义邀请小陶一同回台南老家。小陶爽快地答应了，却在行前收拾行李时突然愣住，要不要带点海鲜当货过去？你们那边海鲜应该很贵吧？阿义依旧是那抹神秘的微笑，不用，到了再说。穿得鲜艳红裙的小陶拖着行李箱，踏上了通往台南的高铁。他的脑海中浮现出一个贫瘠的小渔村形象，心里不禁有些担忧，这趟旅程会不会很无聊？下了高铁，小陶一出站就愣住了。没有他想象中的广告牌林立，没有嘈杂的商业氛围，呈现在眼前的是一片宁静的街道和大片的绿植。阳光透过树叶的缝隙洒在地上，形成斑驳的光影。这是台南站吗？我们没走错地方吧？小陶困惑地问道，眼睛还在寻找那些应该出现在城市中的现代化标志。没错，这就是台南。阿义接过他的行李，牵着他的手走向出站口。我们这里就是这样，慢生活。小陶还没从初始的震撼中回过神来，阿义已经招手拦下一辆计程车。他们穿过几条宁静的街道，向安平区驶去。窗外的风景与小陶想象中的台湾大相径庭，没有拥挤的高楼，没有喧嚣的市场，而是错落有致的低矮建筑，树木繁茂的街道，以及处处可见的古朴气息。我爸妈住在安平靠海的老宅，那里已经是我们家的第3代住宅了，阿义轻声解释道。小陶点点头，心想，老宅估计是那种年久失修的老房子吧。然而当他们到达目的地时，他再次惊讶了。阿义家的宅院外表确实古朴，但进门后，小陶发现这栋老宅里藏着不少现代科技，全屋除湿系统、智能监控，甚至连后院的晒衣架上都安装了气体传感器的自动化系统。这是什么？小陶指着晒衣架上的小装置问道。这是监测湿度和温度的传感器，可以根据天气情况自动调节晒衣架的角度和高度，确保鱼竿的最佳品质。阿义的父亲阿伯笑着解释道。小陶震惊地张大了嘴，你们搞养殖搞得这么精细，我还以为就是撒网捕鱼那种原始方式呢。阿义的母亲阿姨从厨房探出头来，阿义，带你朋友去楼上放行李吧，晚餐马上就好了。小陶跟着阿义上楼，在客房放下行李后，走到窗前，远远的能看到海面上停泊着大大小小的渔船，还有几艘正往岸边驶来。那些都是你们家的船吗？小陶问道。阿义走到他身边，不是，那是附近渔民的船。我们家主要做水产养殖和加工，不直接捕捞。小陶若有所思地点点头，他开始意识到，台湾的渔业似乎比他想象的要复杂得多。小陶，下来吃饭了，阿姨在楼下喊道。
小桃和阿义下楼来到餐厅，餐桌上已经摆好了几道家常菜：清蒸鱼、炒空心菜、红烧豆腐，还有一锅热气腾腾的卤肉饭。看起来普普通通，与小桃想象中的台湾特色差距甚远。今天就简单吃点家常菜，明天再带你出去尝尝海鲜。阿伯笑着说道。小桃客气地点点头，拿起碗筷准备吃饭。阿姨给她盛了一碗卤肉饭，然后从一个小盒子里拿出一样东西，撒了满满一把在汤饭上。这是花生碎吗？小桃看着那些金黄色的颗粒问道。这是乌鱼子，阿姨解释道，是用乌鱼的卵巢腌制风干后做成的乌鱼子。小桃瞪大了眼睛，差点没把嘴里的饭喷出来。你们把乌鱼子撒在普通的卤肉饭上吃？在重庆，乌鱼子可是高档食材，一小块就要好几百元。而在这里，阿姨竟然像撒葱花一样，大把大把地撒在家常饭上。对呀，台南这边吃卤肉饭习惯加点乌鱼子提味，很香的。阿姨似乎并不觉得这有什么特别。小桃尝了一口，乌鱼子的咸香与卤肉的醇厚完美融合，确实美味无比。他不禁再次震惊，台湾人把在大陆被视为奢侈品的海鲜当作家常调味料使用。阿姨，你们这边的人都这么吃乌鱼子吗？小桃忍不住问道。在台南沿海地区，乌鱼子是很常见的食材。阿姨一边吃饭一边解释，每年冬季是乌鱼洄游的季节，渔民会捕捞乌鱼，提取鱼卵，制作乌鱼子。这其实是台南渔民智慧的结晶，将海洋的馈赠转化为可以长期保存的美食。小桃陷入了沉思。在他的认知里，台湾是个资源匮乏的小岛，居民生活应该比不上大陆城市，但眼前的一切却在无声地颠覆他的刻板印象。晚餐后，阿义告诉小桃，明天凌晨3点要起床，我带你去看看真正的渔民生活。小桃惊讶地挑了挑眉，凌晨3点？那么早？对，如果想看渔民出海和祭海仪式，必须那么早。阿义神秘地说。凌晨2点半，闹钟响起，小桃揉着惺忪的睡眼，勉强爬起床。阿义已经准备好了2件雨衣和雨靴，穿上这个，外面有点凉。阿义轻声说道。他们悄悄地离开房子，阿义开车带着小桃来到一个僻静的小渔港。远远的，小桃就看到港口亮着零星的灯光，几十的身影在幽暗中若隐若现。那是什么？小桃好奇地问。祭海仪式，阿义解释道。台南渔民出海前都会祭拜海神，祈求平安和丰收，这是延续了几百年的传统。他们静静地站在一旁观看，只见几十位渔民身披雨衣，手持香烛，在港口边跪拜。一位年长的渔民站在前方，口中念念有词，将准备好的祭品一一放入海中。祭品有水果、熟食，甚至还有一些小船模型。整个仪式庄严肃穆，在寂静的凌晨格外神圣。小桃从未见过这样的场景，不禁肃然起敬。在他印象中，捕鱼不过是一种谋生手段，却没想到在这里，渔业与信仰有着如此深厚的连接。仪式结束后，渔民们各自登上渔船，发动引擎，陆续驶向大海。港口周围顿时热闹起来，卡车和小货车鱼贯而入，准备接收即将回港的渔船带回的海鲜。这些渔船出去什么时候才回来？小桃问道。有些只出去1天，有些可能会在海上待上1周。阿义指着远处正缓缓驶入港口的几艘渔船说，那些是昨晚出海的渔船，现在正好回来卸货。他带着小桃走进那些刚靠岸的渔船，渔民们正忙着将一筐筐鲜活的海鲜卸下船。小桃看到了各种他叫得上名字和叫不上名字的海产品，龙虾、螃蟹、各种鱼类，
贝类数量之多，品种之丰富，让他目瞪口呆。这些都是今天捕的。小桃结结巴巴地问：“对，这只是小型渔船的收获。”阿义点点头：“走，我带你去看看拍卖会。”他们来到港口的一个简陋棚子下，那里已经聚集了不少人。一位上了年纪的渔民站在中间，大声报价，周围的人则不断举手喊价。各种海鲜被迅速分类、称重、拍卖，整个过程井然有序。这是个无人码头的拍卖会，不对游客开放。阿义小声解释，这里的海鲜价格比市场便宜很多，因为是直接从渔民手中购买。小桃注意到一筐蓝龙虾被迅速拍出，好奇地问：“这龙虾多少钱一斤？”阿义询问了一下身边的人，转头告诉小桃：“约台币200元一斤。”小桃换算了一下人民币价格，惊讶地说：“这比我家门口卖的芒果还便宜啊！而且这些龙虾不都是出口的吗？怎么会在本地市场销售？台湾的海产品确实有很大一部分出口，但本地消费也很大。”阿义解释道：“台南人喜欢吃海鲜，所以渔民会留一部分在当地销售。拍卖会结束后，天色已经微亮。”阿义带小桃来到港口边的一家小店，点了2碗热腾腾的鱼汤面，这是渔民的早餐。阿义将1碗面推到小桃面前：“趁热吃吧。”小桃尝了一口，鲜美的鱼汤和弹牙的面条完美结合，一股暖流从胃部扩散到全身，好吃。他由衷的赞叹，没想到简简单单的鱼汤面能这么鲜美。阿义笑了笑，因为用的是刚捕上来的鱼，最新鲜的食材往往需要最简单的烹饪方式。小桃点点头，仿佛明白了什么。吃过早餐，阿义带小桃参观了他工作的地方，一个巨大的遗产冷链中心。建筑外表平凡无奇，但内部却是另一番天地。恒温冷库、先进的冷冻设备、实时监测系统，规模之大，设施之先进，远远超出小桃的想象。这比重庆的火锅底料仓库都大。小桃惊叹道：“他从未想过在台湾这个小岛上会有如此规模的产业设施，这只是台南地区渔会的一个冷链中心而已。”阿义带着他穿过一个个温控区域，介绍道：“我们的海产品出口全球，从欧洲到美洲，甚至远至非洲，都有台湾渔业的足迹。”小桃看着眼前忙碌的工作人员和源源不断运进运出的海产品，不禁沉思，原来台湾的渔业产业如此发达，与他之前想象的小打小闹相去甚远。离开冷链中心后，阿义又带小桃去了一家看似普通的乡间餐馆，但让小桃惊讶的是，这家餐馆的脚下竟是活水系统连接的鱼池，这是活海水餐厅。阿义解释道：“我们点的鱼都是现场从池中捞起来的，确保最大的新鲜度。”果然，他们点菜后，店员直接下水抓鱼，当场处理，立刻下锅。10几分钟后，一道道海鲜料理呈上桌面，鲜美的让小桃几乎落泪。这才是真正的海鲜现捞啊！尽管是来自重庆的麻辣女王，小桃也不得不承认，这样的海鲜料理是她从未体验过的极致美味。在台南，我们追求的不仅是美食本身，更是食材的本真和烹饪的自然。阿义看着小桃满足的表情，微笑地说。下午，阿义带小桃来到台南将军区，参观了一处全台最老的石刻田。这是一片看似平常的礁石区域，却是3代传承的科农工作的地方。蚵仔是怎么养的？小桃好奇地问。不是养的，是从这些石缝中取出来的。一位年迈的科农笑着递给小桃一把特制的小刀，来，你试试。在科农的指导下，小桃学着从石缝中取出一只只肥美的牡蛎。这一过程看似简单，实则需要多年经验积累的技巧。当他终于成功取出一只蚵仔，
并在现场打开，一口咬下那咸鲜爆汁的美味时，他不禁感叹：原来蚵仔不是机器壳里出来的，而是一代代人从这些海边石堆中一只只挖出来的啊！科农哈哈大笑：是啊，每一只蚵仔背后都有渔民的汗水和智慧。小桃望了眼前这位满脸皱纹、皮肤黝黑的老人，心中升起一股敬意。他的手上满是老茧，那是几十年与海洋搏斗的痕迹。而就是这样的双手，养育了无数台湾人，也为世界提供了优质的海产品。傍晚时分，阿义带小桃去了另一个特别的地方，一座由废弃小学改建的海洋微生物实验站。这是什么地方？小桃好奇地问。这是我们公司的研发中心之一，阿义解释道。我们在这里培育用于养殖鱼类健康的益生菌，研究如何提高渔业产量和质量，同时保护海洋生态环境。小桃走进实验室，看到一排排精密的仪器和工作人员们专注的身影，不禁惊叹：你们这不是农村，是科技渔场吧？阿义笑了笑，现代渔业早已不是简单的撒网捕鱼了，它需要科学、技术和管理的紧密结合。参观结束后，阿义的一位朋友，一个排湾族人，邀请他们参与传统的火烧鱼干制作。这是台湾原住民的传统食品制作方式，将飞鱼晒干后，用明火直接烘烤，使其散发出独特的焦香味。小桃一边咬着带焦香的飞鱼干，一边惊讶地说：我以为台湾人只吃芋头糕，结果烧鱼比我们烧烤还严，这味道太独特了。台湾族朋友笑了，每个民族都有自己独特的饮食文化，台湾的美食文化是多元融合的结果。夜色渐深，他们离开了排湾族朋友家，准备回阿义家。路上，小桃突然肚子饿了，想买点夜宵。阿义带他去了附近的便利店，小桃随手从冰柜里拿了7-11的鲔鱼饭团，这就是我们厂供货的。阿义平静地说。什么？小桃差点把饭团扔了，连便利店卖的海鲜都是你家捞的。阿义笑着解释，我们公司是台湾主要的鲔鱼供应商之一，从捕捞、加工到配送，形成了完整的产业链。很多台湾人日常吃的海鲜其实都来自本地渔业。小桃咬了一口鱼饭团，鲜美的鲔鱼味在口中蔓延，他不禁感叹，这才是真正的日常生活品质啊！第二天晚上是小桃在台南的最后一晚，阿姨特地准备了一桌丰盛的晚餐。让小桃大吃一惊的是，桌上竟然有麻辣豆花鱼和担担面这样的川菜。阿姨，你还会做川菜？小桃惊讶地问。这几天特地研究了一下川菜食谱。阿姨笑着说，不知道合不合你的口味。小桃尝了一口，虽然没有重庆的那么麻辣，但却有另一种独特的风味。而最让他惊讶的是，阿姨还特地准备了一道乌鱼标汤，将台湾特有的乌鱼标融入了川式汤底中，创造出一种前所未有的川台融合餐。我从来没想过有人会用乌鱼标做川味汤。小桃吃得泪目，不仅是因为美食的感动，更是因为这份用心的体贴和包容。晚餐后，阿姨带小桃来到屋后的小院子里，仰望星空。台南的夜空格外清澈，繁星点点，海风轻拂，远处传来阵阵涛声。你知道吗？阿姨轻声说，台湾虽小，但海洋给了我们无限的资源和可能。我们不需要高楼大厦，不需要繁华喧闹，我们有海洋，有独特的生活方式，有自己的文化和信仰。小桃静静地听着，想起这几天的所见所闻，科技与传统的完美结合，产业与生活的和谐共存，以及台湾人对生活品质的坚持和追求。他不禁感慨，我之前对台湾的印象真是大错特错了，每个地方都有自己的独特之处。阿义握住小桃的手，就像每个人一样，重要的不是大小强弱，而是如何利用自己拥有的条件，
创造出有价值的生活。小桃点点头，感受到前所未有的心灵震撼。这次台南之行不仅打破了他对台湾的刻板印象，也让他对生活有了新的理解和感悟。返程的高铁上，小桃静静地望着窗外飞逝的风景，心中感慨万千。这短短几天的台南之行，他见识了台湾渔业的庞大与细腻，感受到了台湾人对生活品质的追求，也体验了海洋文化的深厚底蕴。从最初台湾人吃不起海鲜的偏见，到亲眼所见、亲口所尝，他的认知一点点被颠覆，心态也随之改变。在想什么？阿义轻声问道。在想我们之间的差异和共同点。小桃微笑着说，你知道吗？我爷爷年轻时也是渔民，后来才搬到重庆的。也许我骨子里也流着与海洋相连的血液。阿义惊讶地看着他，你从没告诉过我这个，我自己也是这次才想起来的。小桃凝视着阿义的眼睛，看到台南的渔民，听到那些关于海洋的故事，我突然想起爷爷曾经给我讲过的那些捕鱼经历。那时我太小，没太在意，现在想来，那些记忆格外珍贵。阿义微笑着握住他的手，也许这就是我们之间的缘分吧。小桃点点头，心中充满感动。是的，无论来自哪里，无论文化背景有多大差异，人与人之间总能找到共鸣点，建立起理解与尊重的桥梁。回到重庆后，小桃将台南之行的见闻分享给朋友们，他的故事引起了不少人的好奇和向往。1个月后，他收到一个特别的包裹，打开一看，是一挂阿姨亲手腌制的乌鱼子和一封信。信中，阿姨写道：女儿，希望这罐乌鱼子能让你想起台南的味道。我们很高兴认识你，也很期待你下次的到来。阿姨很喜欢你，我们也是。台南永远欢迎你。看着这封充满温情的信，小桃眼眶湿润了。她拨通了阿姨的视频电话，满怀感激地说：谢谢你带我认识真实的台南，下次我要带你去看真实的重庆。阿姨笑着点头，我期待着。挂断电话后，小桃把那罐乌鱼子小心地放在厨房的显眼位置。那不仅是一罐美食，更是跨越海峡的情谊和文化交流的象征。他想起阿义曾经说过的话：理解代替偏见，真实胜过臆想。只有真正走进一个地方，体验它的文化，观察它的生活，才会发现误解的荒谬，也才能架起理解与尊重的桥梁。是啊，台湾虽小，却以海为魂，用深耕细作的方式守护生活。而这段跨越海峡的爱情，也正是连接彼此最温柔的桥梁。小桃打开那罐乌鱼子，切下一小片，放入口中，咸鲜的味道在舌尖蔓延，仿佛又回到了台南的海边，听着涛声，感受着海风，品味着生活的真谛。他拿起手机，给阿义发了一条信息：下个月我休假，我想再去台南。这次我想学习如何制作乌鱼子。很快，手机那头传来回复：好啊，正好是乌鱼季，我带你去看看真正的乌鱼捕捞。小桃微笑着放下手机，心中充满期待。这不仅是一次旅行的约定，更是文化交流的继续，是2颗心越走越近的承诺。在这个充满偏见与误解的世界里，真诚的交流和亲身体验，永远是打破隔阂、增进理解的最佳方式。而爱情则是最美的桥梁，连接着不同背景、不同文化的2个人，也连接着不同的城市、不同的生活方式。台湾不是我想象中那样。小桃站在自家阳台上，望着重庆的高楼大厦和江景，喃喃自语。他拿起手机，点开相册，一张张台南之行的照片让他记忆犹新。凌晨的祭海仪式，热闹的海鲜拍卖会，
古朴的石刻田，科技感十足的冷链中心，饭桌上的乌鱼子卤肉饭，每一幅画面都在提醒他，真实的世界远比想象中丰富多彩。他曾经讥讽阿义，你们台湾是不是穷到吃不起海鲜？而现在，他的厨房里摆着一罐珍贵的乌鱼子，是台南的馈赠，也是他偏见被打破的见证。小桃打开工作邮箱，看到一个来自台湾客户的邮件，是关于包装设计的合作项目。按照以前的思维，他可能会用充满大陆特色的元素来设计，但现在他的脑海中浮现出了台南的渔港、渔船、祭海仪式的画面。这些才是真正的台湾元素，朴实无华却充满力量。他开始构思一个全新的设计方案，将台南渔业文化与现代设计语言相结合。工作之余，他还计划学习一些台湾的烹饪技巧，尤其是如何将海鲜融入日常饮食中。不同的地方有不同的生活方式，没有高低贵贱之分，只有特色和差异。这是小桃从台南之行中得到的最大感悟。他开始期待着下个月再次踏上台南的土地，去感受那片海的气息，那里的人情，以及那份来自大海的馈赠。而阿义，这个来自台南的水产养殖工程师，坐在对面的视频窗口中微笑着，眼神中满是期待。他知道每一次的相见都是两颗心更贴近的机会，也是两种文化相互理解的桥梁。下个月见，小桃对着屏幕轻声说。下个月见，阿义点点头，笑容温暖如阳光。海峡两岸隔着一片蔚蓝的海水，却因为真诚的交流和理解变得不再遥远。而这正是爱情的力量，也是文化交流的魅力所在。在不同的文化背景下成长起来的两个人，因为一次偶然的相遇，开始了解彼此的世界，逐渐打破固有的刻板印象，建立起尊重和理解的桥梁。这不仅是一段爱情的故事，更是一段文化交融的旅程。小桃关上手机，深吸一口气。他知道，真正的爱情不仅是两个人的相濡以沫，还包括对彼此世界的尊重和理解。而这份来自台南的礼物，那罐珍贵的乌鱼子，就是这段跨越海峡的爱情最好的见证。他拿起笔，开始在纸上勾勒台南之行的点点滴滴，渔港的晨雾，祭海的虔诚，海鲜的鲜美，夜空的繁星。这些记忆如此鲜活，如同昨日。谢谢你，台南。小桃轻声说道。谢谢你，阿义。窗外，重庆的夜色渐深，万家灯火如星辰闪烁。在遥远的海峡对岸，台南的夜空下，一位年轻的水产养殖工程师也正抬头望天，想着远方的那个他。海风轻拂，带着咸咸的味道，也带着思念和期待。跨越海峡的爱情，因为理解与包容而更加坚固；不同文化的交流，因为真诚与尊重而更加深入。在这个故事里，我们看到的不仅是一段感人的爱情，更是一次文化偏见被打破的过程。小桃从最初的不屑一顾，到最后的深深敬佩，从台湾人吃不起海鲜的刻板印象，到亲眼见证台湾渔业的强大与精细。这种转变让人感动，也让人思考。也许这就是旅行的意义，这就是爱情的力量，这就是文化交流的魅力。当我们放下偏见，真诚地去了解一个地方、一个人、一种文化时，我们会发现这个世界比我们想象的要丰富得多，也美好得多。而小桃与阿义的故事也正在继续书写中。下个月的台南之行将会带给他们怎样的惊喜和感动，我们拭目以待。但无论如何，我们都相信真诚的心与开放的态度将会让这段跨越海峡的爱情更加坚固，
也让这两种文化的交流更加深入。因为爱，所以理解；因为理解，所以包容；因为包容，所以共同成长。这就是小桃与阿义的故事告诉我们的道理，也是文化交流的永恒主题。